走了走了，我们去吃长沙的美食了。给长沙臭豆腐。耶，臭豆腐臭不臭？跟你一样。长沙好吃的多，这次出去有口福。吃饭的地方到了，他们呢5块还是15块？5元。好，好嘞。哇，好晒啊，太热了。你们仨商量好的，就是商量好的，3个都是绿色。哇塞，你买的什么？这么多，那得吃我多久？们怕等一下吃不了那个辣，你各种馒头。走吧，进去吧，进去吧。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。这跟老家整的一模一样。以后爸去萍乡的时候，指定来长沙买这个馒头。在这儿点了，跟我要排骨吧，我要一个这个，主食泥鳅。来个豆腐。几个了？8、9、10、11个菜。阿姨看看想吃啥，红姐也看一下。泥鳅来一个吧。泥鳅来了。点过了。湖南菜，全是湖南菜，对。哎，有没有湖南的那个糖油棒棒？有那个。好，14个菜够了。等一下走的时候看能不能要点冰块放在我们的那个药袋子里面，念的那个药。我给你弄一点那个冰沙跟那个冰给你。这个菜做的这么快的4个人炒。 4个人炒，刚点完就来了。吃吧吃吧吃吧，爸吃。老爹吃。吃完饭下一站我们去哪里啊？大家商量一下啊。老爹想去那个韶山故居，去吧，好吗？你们去那里看过没？你去过吧？没吃过。去看看吧。好。我们可以去韶山玩一圈，然后再去你那儿。可以。阿姨还没去过萍乡呢，是吧？没吃过。我老爹也很多年没去了，我老姐应该是1次。就我结婚的时候去了1次。韶山我们吃了饭就得走，4点半就看不了了。现在几点？3点。那我们赶紧吃了出发。要吧，你们加油啊！嫂子，你试一下这个蒸排骨，很好吃。好，来老爹，很好吃。排骨来一块。昨天晚上睡得怎么样？问他们我打鼾声没有？你肯定打了。那睡得好不好？很好睡的。阿姨睡得好，红姐你睡得好吗？可以。红姐昨天晚上睡的飘窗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们3睡大床。去不了韶山了吧？今天去不了。现在跑过去的话，那边就4点多就关了。橘子洲头带他们看看。我要把他俩防晒的东西给带上。这次带妮妮他们也要出来好好玩一下，多看看。马上开学了，再长时间出来机会就少了。哎呀，子豪的东西太多了，让我再塞一塞。等我给你拿个容量大些的，来，你再说。哎呀，你给子豪买了新书包呀？啥时候买的？这是我前几天在抖音商城看到萌娃开学必买清单，特好奇，点进去看到这款巴拉巴拉儿童书包特别好，就给孩子买，正好开学用。没想到现在就开始用场。子豪，来背上给爸爸看一下。这个书包容量大，子豪新学期开学东西肯定多，背这个能减负还能护脊。现在小学生文具越来越高级了呢，怎么买的？点商城搜索萌娃开学必买清单，还有机会1分钱出戴森吹风机或克拉尼精华，或直接点我评论区就可以一键入手同款。行，一会儿我也去看看，再买点2个娃开学用的东西啊。行，现在去橘子洲头吧。行好。洗车，惊喜多少钱？惊喜的话要160。160是吧？帮我全部弄掉是吧？啊，主要是我们就是想停个车，走了。车没地方停，我们想去橘子洲头。你这样说，等下他不给你洗了，不见人家给你洗得干干净净的，人家就懒得给你洗了。这上面好多这种点点。啊，这个能不能帮我洗掉？我洗对了。太热了要。金哥，你衣服给我，给你个护袖来，拿着这个。不要了，已经很黑了，我已经很黑了，我不要了。他们那一把伞，不要让了啊，大家停止。来，我这把给你，停止，不要让了。我要不要数着老板洗车吧？我让他洗干净点。你们去。装一口袋，别想怕老板洗着逃跑，的不干净。别想着逃走。有太阳一起晒啊。比我们厉害。没事儿，挑战一下啊。金哥啦。哦，你好。你好。啊，你好。老婆嘞？小芬嘞？老婆啊。不在，他不在。老婆在家。你们这么漂亮。你好。好漂亮。谢谢。到橘子洲下。还有个站啊。还有一个站。
小宝，你要批八三一吗？来，要，谢谢。你好，包车是怎么算1080个小时。你这个是你包车是不是加了那个导游的？有没有导游？那你请他加800块钱。可以，走了，跟着我，我是那个导游。上车，上车。老爹，你听一下啊，我专门请了个讲解。约在唐代，这个州就以盛产南橘而远销江汉等地，因为盛产美橘，所以叫做橘子州。看到橘子没有？这么多橘子，青橘子。橘子洲头，那么这来的人也是多啊。假期嘛，大家都是这个时间有空。都跟上了吧？跟上了，走吧。你赶紧告诉你妈，1加1等于几？来，看。老师说等于11。凤姐，你自己看，你看，一个念念加一个念念的影子，最后是不是还等于一个念念？所以说1加1还是等于1。妈，你想来这个地方已经想了多少年了？我想好多年。想了好多年，今天终于如愿了。那是。来，子浩，妈妈拿着来。你要认真听导游说的什么，你听他说的每一个字，去吸收他输出的东西。往那里头去吧。烫屁股啊，小心！啊，烫屁股是吗？我帮你挡挡阳光。坐在这个上面。好。我们前方即将到达的就是青年毛泽东艺术雕像。笑一个。你那个像拍上？拍上，当然，我就给你拍那个像啊。相信你家闺女。让导游帮我们1、2、3。金哥，我给我老爹拍一个。1、2、3。接下来去哪里？带你们去我老家。阿姨，带你去见我婆婆了，去金哥的老家了啊。去，真晒。哇塞，真的好热。我哥肯定那个今天晚上那个脸上都要脱。对，你学你爸，也把手背在后面，越晒越黑。哎呀，我想喝个茶颜悦色呢。哎，我也想喝，去喝个茶颜悦色，哪个甜一点？就是口感。要甜的吗？我老爹想要甜的。哎，这个是标准甜。哎，确实比我的有味道。比我超级好喝。耶，给你的好啊。好，你尝尝。甜甜不甜甜？甜甜的，你不好喝甜了，给你放了糖。哎呦，好喝。OK， 这都是你们的。金哥给你一个大容量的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出发了，回萍乡。萍乡到喽，下车，宝子们。这不是小凤煮茶那个牌子吗？怎么拿到这来了？要赶紧去点菜，还有几分钟就点不了了。炒个牛杆菌。好，8个了，对吧？炒个牛肉，来个牛肉。好。这个香干炒辣椒。青椒香干。来一个这个粉丝不放辣椒。已经11个了，加上粉丝煲。不吃了，可以了，不点了。菜了哈。吃饭。萍乡小炒肉啊，这个可好吃了，下饭菜，萍乡招牌菜。这个菜经常出现在咱家餐桌上，我尝尝这个正宗的萍乡味儿。萍乡小炒肉，阿姨现在也是做了好多次这个菜了，这不像，吃多了就像了，多吃点。高衡说，你们老家，就是摆酒席都要吃凉菜，对，各种凉拌。凉菜吃了以后才上热。冬天也要吃凉菜。四季都是，就是我就大过年的也是那样。那么冷怎么吃凉菜怎么吃得下？是他们那里的风俗习惯。对。你夏天吃凉菜也还好哦，你冬天吃凉菜怎么吃得下？金哥，所以说金哥到我们那儿，哇塞，都是凉菜，吃不成。你们这个服装是是我们的古装，可以穿，免费交200押金，拍完照然后还回来我又买给你。哦，对，下次有机会来。哎。酒店到了。哎呀，还是电竞酒店啊！电竞主题客房，你订的吗？但是我没有看到它是电竞啊，我就没看到。你肯定是想打啊，游戏。我订的酒店里面应该也没有电脑的。电竞房行哈。好，开个电竞房也行。你晚上要打游戏啊？我们帮他们检测一下，看他们的设备怎么样，合不合格，给他们提点意见。每次反正就是还说的头头是道。这个药的话有没有地方？放冰箱吗？对，放冰箱。这都是冰块，我就害怕这不要了。行，我可以这样的，我给你抿一根冰几瓶水，还是在里面？可以，非常好。妞，我这个馒头也需要放到。可以的，放急冻吧。保鲜吧，保鲜。放保鲜吗？金哥是我老爹买的馒头。
谢谢啊。啊，没事。这个是电竞房的，然后这个是套间的。你们的也是套房啊？阿姨、红姐，你俩，我还真没见过酒店的电竞房是啥样的。它的设备可能很好。还有麻将房。麻将房有一点点味道。打开通一下气儿，给你们。那好了，我们就不送了啊。拜拜。好，晚安，明天见。明天见。我的是几号？5008。Hello， Hello， 你好。哦，真的哦，电竞，这样子的，这么酷。那你们还得打游戏的房间哦，专业的这种椅子。哎呦，这上面这是啥呀？主机就是那个电脑。这是主机。你就在这儿陪你大舅玩游戏吧。晚安，同志们。